好，我们要跟全国观众说声道歉，我们今天啊没有办法接受你的 call in 哦，所以我们知道现在挤爆的电话，我要一跟所有观众朋友很抱歉，我们今天不接 call in， 我们要留下时间哦，因为今天总共有三个可能疑似贿选的事情会陆续的爆出来，我们希望当事人能够打电话来澄清哦，这是你的机会，我们也是平衡报道。好，这个情况之下，我现在要请教一下是明贤哦，明贤这个事情看起来你刚才所有过程都看得很清楚嘛？那这样子情况之下，你觉得我有三个问题，第一件事情。这个我们这位所谓的张庆忠要不要第一时间来澄清？第二件事情，这个在这个吃饭过程中的确喊出了动算这样的事情，这样会不会造成选情的影响？第三件事情，就你们党中央角度来说，你们对这样的事情是什么样的看法？刚刚珊珊议员讲得很清楚哦，你要确定那个就法律上来讲，你要确定那个金流的关系哦。过去在司法实务上判例确实有林正二的判例了，就说因为他是助理出钱，那一部分就有涉及到。那个违反权罢法的不正利益的部分嘛，那至于说过去选举参会都很多啦，我看着呢，十月十七号，这是在云林苏志芬请的参宴了哈，这应该看有啦哈，还蛮大场的这谁一样？这是苏志芬有在现场嘛哈？这个参宴啦是由那个议员的场合出来办的，办的桌数还不少，不过后来侦结不起诉。那是什么时候事？10月17号，10月17号一样也是选举嘛。那刚脸书都看得很清楚嘛，是就是说前进立法院，前进新国会嘛，一样。可是那一部分，因为不是为什么不起诉，不是候选人啊，最主要是因为现场虽然请了很多桌，几得五千啊，然后检察官因为现场是办流水席，去的人很多啊，他们检察官认定说。不是一桌十个人，是一桌超过一桌可能有上百个人吃、oh. 啊，所以平均一个人可能吃不到几十块。用这样用那个不起诉侦结，我控制了。你们在讲张庆忠，我看起来是啦，是有那个参会，因为他在现场嘛，喊动算嘛，那一样跟苏志芬的情况是不是一样？我再讲一下，今天一样，国民党有出来指控嘛，民党的现任的立委许志杰，高雄的啦哈， yeah. 去年10月4号一样有办流水席。不是他办的啦，嘿，透过用他服务处主任苏庆和的名义哈，请你订个台湾卡，十月四号嘛，150多，5000，那一样是，对，一样是不，所以一样是这样的情况，所以说庙会，对啊，你我拄啊拢无甲你插话，你也要讲我料嘛，所以你们不要马上指控说人家就是贿选，我觉得珊珊议员讲的比较公正啊，你要不要认定说他是贿选还是疑似贿选？我觉得检调都有他认定的一套标准嘛，你这拢走袂去啦。我觉得检调收证，像刚刚也有人在收证嘛，我觉得这都有啦。所以我就说，台湾选举文化有些宴饮文化，他甚至有人车啊，揣啊，这个揣阿公阿妈去佚佗的，那也不是只有国民党而已，民党也有啦，都有。所以我觉得台湾选举文化有些跟地方的特殊的文化结合在一起哦。你就我来讲，我自己认为是这种文化都不是很好啦，选举文化你不要都吃吃喝喝出去玩这样子，我觉得这种文化跟台湾选举文化，你民主走到现在哦，不需要靠这一种，而且国民党也不能只有靠传统庄脚去选举啦。如果国民党只是靠传统庄脚去选举的话，国民党就跟年轻人脱节。我说你只有靠传统庄脚啊，你年轻选票拿不到，你这场选举要怎么赢？在单一席次的选举就是要50+1嘛，你中间要过半呐，你不是多席次的选举，所以。我就这种选举文化，不管是国民党，我觉得民党都要洋气啦。至于说你如何检调去认定，检调去年9合1的部分哦，不起那个就说有疑似贿选哦，最后那个当选无效，总共提起167个人当选无效，胜算有80%了。那这一次针对这次的大选哦，已经有125个检察官了派到各地去了，所以这部分你认定有没有违法，就说有没有那个有没有贿选？你还是去检调认定。那我就说，你们在指控的时候，不要说，哎、欸，张庆忠就是贿选还是怎么样？我觉得那一部分有没有餐有没有吃饭，那看起来是有。那是过去一司法实务谁出了钱，那怎么认定他是不是贿选？我觉得还是要尊重司法检调去认定啊。来，开西，检一定是以检调认定嘛？我们在这边心里边再有一把尺，我们也不能把他抓起来说他贿选呢、啊。除了检调认定之外，我们心里边每个人都有一把尺，也都会认定。而且，别忘了，在不到这个两个星期时间，选民心中也有一次认定的机会。至于说要不要把张庆忠抓起来关去坐牢，那当然有检调认定。
除了减掉认定之外，还有到最后的司法认定、选民认定三个不同的标准。可是会不会这一拖已经过选举了？我觉得选民有一个认定，这一点就是那一天会做一个判断嘛。那么我们现在这个这样开戏哦，像李全教的案件哈、哦，你看李全教他现在这个案子还在法律诉讼，他现在已经当了超过一年以上的议长了、哦、是。然后他已经是他的选举他的助理去他或者他庄脚都已经被查获，法院都已经判哎的确是有这个收贿了。现在李全教还是台南市议会的议长哦，司法一定要改革。所以这已经多久时间？上次选举是1129，现在罔顾啊，现在多久了？对，所以司法一定要改革。那我们主张的司法改革里边，包括做一些事情，不仅是说能够加快，比方说我们主张检察总长民选、司法院长民选，甚至我们可以做出一些不仅是能够改革台湾的目前的问题，也能突破台湾困局的动作。台湾现在面临的困局里边有很多，包括刚司法的问题是一个，除了这个之外，我们都知道台湾今天面临的困局里边包括中国大陆对我们的打压、国际社会突破不了等等。在这方面其实哪怕光在司法上有一些动作，我们可能都有可能解决这些问题。只不过呢，我们现在就今天听到这个国民党的发言人给我们讲的这句话呢，就是讲了一句我觉得很棒的一句话，说台湾选举有特殊的文化啊，特殊的选举文化。请问这特殊的文化的始作俑者是谁啊？台湾的特殊选举文化造成这样的始作俑者是谁啊？我们前不久看到这个国民党的有一个广告哈，这个广告让人看了非常的非常的难过，非常失望。我作为一个知识分子，看到这个广告就是说，什么样广告？我很委屈啊，国民党很委屈啊。五年级的这个，就是我为什么一辈子这么努力，大家还不支持我？张庆忠这件事情，国民党自己永远看不见。这个五年级生看不见张庆忠吗？这个五年级生看不见台湾的特殊的选举文化是怎么造成的吗？这个五年级生看不到李全教到现在做了一年多的议长吗？国民党永远是在这个时候呢，表现委屈之外呢，还要讲出一个东西来，也是我今天听在这个坐在明贤兄隔壁听到以后觉得相当震惊的，就是哎，我们做的事情别人也有做啊，这样的一种说法。可能这个五年级生不晓得为什么他在那边很沉重的回家的时候，他怎么在这个广告里面没有说我们所做的这些事情别的党也有做啊？也许别的台湾的今天的选民不必等到台湾的司法减掉，代表我认同，并不是说我们说都一样。你刚讲的嘛，别人也有错。我来说一件事，这个话明明就是你刚讲的嘛。说我也有说我不认同这种文化，我就台湾民主走到这样，不需要靠绑庄脚这种文化。这个文化是需要改变的，年轻人不需要这种文化。这个国民党的始作俑者，年轻人选票也不需要去让人家说请一顿吃饭，或因为招待一个游览车然后去说的很好。但你们为什么还要去这样做呢？你们为什么你们候选人啊？是吗？国民党对这个问题上有没有能力？台湾有没有能力避免？好，八年时间，你们执政有没有能力避免这件事情？开戏的说法是，开戏的说法是，我们知道最近国民党有一个就是我是五年级生，我对这个国家我们很多努力，可是我们被所谓的误解打了这个广告，是要试图吸引这个五年级生过去辛苦的一个岁月。那么刚才就谈到就是说，哎，那你年轻人看这个事情的时候，哇，张庆忠你请吃饭这么大的手笔，当然不见得是张庆忠付钱的。好，当然明显的说法是说，哎，现在年轻人也知道这一票已经投不下去，所以他也不赞同这样的看法。好，我想各自都有说法，等我再请各位来论述哦。但是这里有关键时刻，因为刚才您忘你停掉一件事情说，像这种什么80大寿啦，或者旅行啊，哎，这个在台湾的这个所谓的选举前夕特别明显。这样的事情，年轻人看戏的，我这样讲，我刚刚看到那个画面哦，就是吃饭，然后带拉人家去啊，然后还有这个给钱，坦白讲，我心里觉得我也不是很开心哎。这种活动本来就不是给年轻人参加的、啊，年轻人也不会去啊，他们拉拢的对象也不是年轻人啊，他们拉拢的是那种大概60岁以上的那种公妈牌的票嘛，嗯，因为一般他们这种不会挑在假日。都是挑在1到5的周间，那一般人周间大家都要上班嘛，那只有大概退休或者说已经没有工作的人，他才有在时间在周间去参加这样活动。对，那这样的旅行，其实我想两位议员在这边很清楚啦，这个你们选区两个的选区应该都常常莫名其妙在早上在一个某公园旁边就看到，哎，怎么突然3台4台游览车，然后就哎有人上车了。通常在什么哪一个时间点最多，你知道吗？里长选举的时候。对。
因为以前里长是单独选，所以很明显。那现在因为跟市议员并在一起选，那更方便作业。里长加市议员，一人出一半。那还有就是这种比较现在在都会区可能稍微少一点，但是在比较都会化没那么高的地方很多哈。我也同意啦，这种活动哈，在政论节目在选前讨论这样的活动会很容易变成各说各话。对，因为他的确不容易认定。那我就举张庆忠的例子，因为刚刚放的是张庆忠的袋子。对，你知道吗？张庆忠选举很多次，去年他的太太当选新北市议员。我看到一份统计过的资料，张庆忠的庄脚，我讲的是他庄脚，不是他本人，帮他买票被法院至少一审定验的，至少就有六个人，但是都没有到张庆忠。哦，但是他的庄脚都承认他帮张庆忠买票，所以张庆忠都没有被有过当选无效或是选举无效的诉讼，都没有。为什么呢？因为庄脚被抓到之后呢，大多数会跟法官这样讲。啊，这个张委员哈，平常人就很好啊，帮我们很多忙，所以他选举哈，我就想说哈，这次选举很紧张，我就帮他主动帮他，所以跟他没有关系，他都不知情。法院采信了嘛，所以没有牵涉到张庆忠嘛。但是我要问大家一个常识嘛，杰明你相信吗？我看到这个情况，有人付这笔钱，这钱加起来我跟你汪杰明非亲非故。你要选举，我拿个5万10万，然后去帮你买票，然后我都没有任何好处。那除非你是我老爸，我会觉得对，那好，我讲这个现象，这个常识，观众朋友自己去判断。好，那你说跟张庆忠有没有关系？就法律上就已经知道，法院一审判决的跟张庆忠都无关。是，但是这个情况过去事实上是发生过，所以他们有一个很好的断点切下去，就跟昨天讨论的嘉义的选举一样。断点是庄脚，我欠你个人情，所以我自己拿出来，我跟他没关。这跟吕秦教的案子也很类似。庄脚，那为什么林正二助理就有罪了呢？珊珊刚刚讲到那个是重点，就是谁出钱这件事情很重要。对价吃饭旅游这个对价很容易判断，但是谁出钱这件事情很重要。今天假设我是候选人，只要你没有办法证明钱是我拿出来的，任何人去帮我买票，只要他愿意扛，他不讲，他说没有。是我自己帮他买，他就平常做人很好啊。那我你看这里边我们讲了好几个标准嘛，最法院的标准一定是最严的嘛。对，因为他是无罪推定嘛。减掉的推定呢，选民的推定，还有更重要的一个问题是，政党在提名作业的时候的认定呢。这个人被提名呢，被有六个庄脚曾经被过去这个判决至少一审有判决，有判决定验过，判决过成功的，那这个党为什么就这个他的标准是什么嘛？对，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标准。接下来就是我要讲的。我刚刚讲的是把这个现象，那选民你可以在1月16号用你自己的选票去判断，这是选民的审判。那我要讲的就是说，马英九以前在当党主席的时候，因为现在候选政党提名的候选人被抓到贿选，确定之后，政党是要连带要付罚款的。当时国民党编了大概3000多万的钱，准备要付这个罚款，结果后来不够，付了4000多万。当时马英九还讲说这个事情很丢脸，当然丢脸。你提名的候选人被人家判贿选，结果你编了预算要付罚金，还不够，还不够，重点是还不够。编了预算，对，还不够，你知道吗？好，那现在问题就来了。厉害，刚刚开戏讲得很好。张庆忠的情况在地方上，难道国民党不知道吗？你为什么非提名他不可？好，你说过去发生了，好，那今年发生的，现在包括我们讲讨论过的新竹的这个所谓的万人宴，好，包括嘉义的，已经现在今天已经两个人被收押了，一个前乡代会主席，一个是。一个现任乡代会主席，一个是前村长，两个人被收押的。一个案子会收押两个人，表示检察官查他觉得证据蛮确实的。到目前为止，态度是什么？这个政党的态度是什么？郑政前是中国国民党提名，嘉义那个摆明就是在帮嘉义市国民党提名的倪江川嘛。那难道这个国民党籍的乡代会主席会去帮蔡依瑜买票吗？当然不会嘛。那中国国民党的态度是什么？你有没有对这些事情出来一个很正式的态度是什么？比如说，我举例，将来这两个人即使当选，只要被证明贿选，判决定谳，我就马上开除党籍，要求他辞职。有没有这样态度的宣示？我觉得这个是因为这些案子在1月16号之前不会有任何结果，可是我现在选民在看的是什么？你候选人自己处理这件事情的态度，还有你政党
因为你有推荐书嘛，你背书嘛，你政党处理这件事情的态度是什么？我觉得这个才是选民想要看的东西。好，选民要看什么东西？现在这件事情越来越复杂，我们持续的不断的打电话给张庆忠委员，但是张庆忠委员现在还是不愿意接听我们的电话。我们还是强调，刚才明显有说一句话，其实国民党对这个事情当然也希望大家的能够把话讲清楚。我帮他回应一下好不好？好，来。新北市党部已经有回应了，这并非张庆忠自己举办哦，他每天的行程很多，那现场喊动算鼓励他帮他加油是很正常的。如果检调有认定有问题哦，那请欢迎检调去查哦。那他在记者会也会讲哦，这是意图使人不当选哦，所以他会采取法律行动。好，这是明显新北市党部的回应啊，因为我也没有联系到他本人了。那如果当然大家认定说他有意图贿选的话，那也提出证据了。因为最后十一天了，我们只有单方面讨论一个候选人，还是在讨论一个选举文化，我觉得这可受公平了，而不是说。因为今天有蓝绿都有互相指控，那今天许智杰一样也有被指控嘛。如果今天只有单单讨论一个候选人的话，我就这样，我是有点稍微有点比较对张庆忠个人不公平了。我就回应一句话就好。来，以前你说的两件，包括苏志芬跟许智杰，都是检调调查过不起诉的。所以不要再混为一谈啊、哦！我们同意检调应该好好去查嘉义的，查查新竹的，查查张庆忠的，可以，我们同意检调应该查。但是你指控的这两个检调都已经不起诉了。哦、好，刚才是明贤说的就是这个案子哈，就是我们看到这就是许智杰在去年十月份，那么蓝营还同时指控了对，蓝营还指控了同时间，看到吗？这是陈菊跟竞选候选人。用这个灯泡的事情，等我们一一会讨论。我们一定是平衡报道，我们绝对不偏袒任何的人。我们先进个广告。我认为台湾的美丽来自台湾的人，我在这里生活感觉很安全，就像我家。做未来翻转。